大家好，我是艾菲尔，为您播报11月28号礼拜二各星座运势。首先要恭喜的好运星座有三名，巨蟹座的朋友在今天呢，新欢报道，心花怒放，怀孕的机会特别好。金牛座的朋友呢，是长官提息，越忙越旺，工作非常顺利。天蝎座的朋友呢，今天出差洽公了，各种运气都非常好，心情愉快。两名星座在今天要特别小心，分别是狮子座的朋友，工作加班，各种操劳；双鱼座的朋友呢，是得罪小人，建议你避避风头。各星座在今天的幸运数字以及幸运颜色，火象星座请你用咖啡色数字7，土象星座请你用橘色数字4，风象星座请你用白色数字2，水象星座请你用紫色数字1。